also the special army in China, and beat a lot of people in the army. So he's a good fighter too. Which is what我的师兄弟啊，他跟我经常在一起，也是一起的时候练拳，那么也曾经到过部队里当过那个侦察兵，在部队里也跟很多人交流过拳，说他是基本上就是圣人的，练拳也是很认真，这套拳呢叫蓝手拳。 主要是练力气，就是练拳的时候，气引身，以身引手，那么这个锻炼，进一步的锻炼。我们这个一二，蓝手拳这个。